让他行不出行，好不好？你把我的心放在哪里？我是为了你的安全，你相信我好不好？我回来。分手擂台开了。分手擂台，谁都跑不了，灯不点不亮，是话不说不明。人的一生当中，里面有许许多多事情是不清不楚，我们得把它说个清清楚楚，才不会造成一生当中的遗憾。欢迎收看我们分手擂台，来介绍今天我们3位陪审团。第一位介绍是我们两性作家吕如中，观众好，大家好，我是钟。如中是我们最重要的一环哦。别这么说。好，接下来介绍第2位是我们硕生已经成功的轩轩小公主。大家好，谢谢凡哥的夸奖。好，接下来我们来欢迎凡哥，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今天3位辛苦了，马上介绍我们今天第1位委托人，一起来欢迎林淑娟小姐，林小姐。林小姐你好，那么简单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林淑娟，35岁，我跟我先生陈敬明真有一男一女，但是现在我先生只有一个牌位，为什么呢？因为我要控告神经病张成伟，是他害死我老公，他介绍跟我老公一起去跑船，然后呢，不到短短5个月的时间，他设计我老公，陷害我老公，害我没有丈夫，小孩子没有爸爸，还不要脸的贪图我的美色。所以陈建明这位你手里拿这个牌是你老公就对了。对，是我老公。跑船的时候过世了。对，是张成伟害我先生的，害我没有了丈夫，让小孩子没有爸爸。是。竟然贪图我的美色，竟然想搬到我家跟我一起睡同一张床。想搬到你家，最后有没有搬到你家？有。搬到你家，跟你睡同样一张床。对。他逼我叫她老公，当她的老婆，还叫我2个小孩叫他爸爸。我先问一下，睡在同一张床，那里面有上床吗？有啊，他强暴我，他非礼我。后来，他老婆还害我告上法院，他说我勾引她老公。是。我实在受不了这一连串的折磨，所以我上了节目，请大家帮帮我，把这个杀人恶魔抓起来去枪毙。当然我们事情一定要知道真伪哦。那今天当然来控诉一下，那控诉的这个人叫做你刚刚讲张成伟。张成伟，一起来欢迎张成伟。干什么？淑娟，你是谁啊？我不认识你啊！你怎么有了牌位？我人在这边来，我在我的牌位什么？你干嘛这么我人在这边啊！你不是我先生，我是你先生，看清楚好不好？你是杀人魔！你看清我的声音，我的声音。不是，我人就站在你前面啊！不是，你是脑筋坏掉了？你才脑筋坏掉了！先把你老公牌位捡起来啦。这是我现在的牌位，他没有。我人在这边，怎么有我的牌位呢？什么叫你人在这一边？我们听不懂。张成伟难道不是你吗？难道你是陈敬明吗？你到底是谁？我是陈敬明。你乱讲！你问他，你是杀人凶手！你是杀人凶手！走开！我明明就是你老公，我在你面前啊！方哥，你看，他才是我先生。陈敬明。对，如果以身份证的照片跟我们这一位张成伟他自己自认是陈敬明的完全不同，来如中过目一下。可以看一下张成伟的本人吗？不是，你不是我先生。张成伟，对不起，让我们看一下你长相，能不能回头一下？不一样啊，不一样啊，对啊。所以这就是我今天要来的原因。明明是张成伟，可他明明说他是陈敬明，前因后果当然要去了解一下，才能够知道到底是什么样。你能不能稍微帮我们解说一下？因为我先生陈敬明啊，开工厂啊，是因为景气又不好，所以倒闭了。因为他也没办法放下身段去找工作，是失业2年的时间，没有收入，完全靠我在餐厅上班。所以你是有在上班？对，我有在上班。是。所以我先生就透过他朋友的介绍啊，
认识了张成伟。张成伟这个杀人凶手，你冷静一点好不好？我不是变态好不好？我就是你老公陈敬明，我根本就是你老公嘛。你也知道，我可是前几年景气不好，那我怎么办呢？我总不能去上一个班，1个月2、3万块，我怎么养活你跟2个小孩呢？所以说，我认识了张成伟。张成伟在怂恿之下，他说跑船多好，可以赚很多钱。然后我也想说，让家里日子过得好一点，所以我就跟他去跑船。我想说，跑船赚回来的钱，我可以重新开始开个店，让我们生活好一点。我想不到我回来了，想不到你这样子。我听不懂，所以你的意思说你是陈敬明，那张成伟呢？张成伟摔下海死掉了。那你现在又是谁啊？那你现在是谁？你现在陈敬明，我是陈敬明，可是他摔下死掉了，可是我身体是他，然后我的灵魂是陈敬明。哦，你的灵魂是陈我的敬明，灵魂是陈敬明，长相是那是因为我跟张成伟是好朋友。那我们怎么相信你啊？我们怎么相信你？对啊，那你老婆都不相信他，我们怎么相信他？他当然他看到我外表，当然不相信我。那我们怎么相信你？更奇怪了。对，完全不能相信。他说他是陈敬明，可是你有没有感觉他有陈敬明的感觉？有没有？没有，你听我声音，没有。淑娟，我平常都是这样叫你的。你难道不知道吗？你很厉害耶，学我老公学的有模有样。哦，啊，不是我学的，明明就是因为我是陈敬明，所以我知道怎么叫他。我笑习惯了嘛，你叫我改，我也没有办法改嘛。我怎么胡乱呢？太胡乱了。原本我就不同意我老公去跑船，可是我老公说，他为了要赚钱养家，是，所以他说先赚钱再说。但是结果没有想到啊，是他跟他不到5个月的时间，然后我老公就遇难了。更离谱的是，在海上风平浪静的好天气之下沉船了。是。哪有那么离谱的事情？那现在只有你你是，设计好的吗？所以只有你很多人去跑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样子。是只有你老公没有回来，还是说有很多人没有？所有船员都回来了，结果看到我老公不见了。我老公没有回来，尸体找不到。我也觉得莫名其妙。本来好好的天气，我去跑船，莫名其妙突然下一个狂风暴雨，我们船就翻了。我跟张成伟都摔到船下面去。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老天爷是不是要可怜我，还是要折磨我？他竟然让我救起来。当我醒来的时候，你知道吗？我发觉我奇怪，我的身体为什么不是我？我身体好像是张成伟。我照镜子，我真的，老天爷真的给我开一个很大的玩笑。可是我回来了，我好不容易想说我是陈敬明，我好想我老婆，我赶快回来。结果我回来，他竟然说不认识我，然后说我变态，就说我是恶魔，还想强暴他。天哪，是情何以堪呐！我真的搞不清楚老天爷为什么要这样子捉弄我。不是你，他竟然让我活着，为什么不给我完整的陈敬明？为什么要是我身体是张成伟，那我的灵魂什么思想都是陈敬明？你觉得莫名其妙？那你想想看，你所谓的你的老婆，那当然更莫名其妙。在偷窃的那一天哦，是，他偷窃的那一天，我一个人呆坐在灵堂里，他突然跑进来，看到我一直痛哭流涕，对我小孩子又抱又亲的。他告诉我说，他很想念我们，但是我不认识他，我还骂他神经病，甚至把他赶走。可是他竟然离谱到编出一个谎话，他说他的外表是介绍我老公跑船的张成伟，可是灵魂呢是陈敬明，我老公，怎么可能？所以你觉得他是假借你老公的名字想要接近你，对甚至跟你上床？对，我是你老公，我跟你上床是天经地义的事情。我也不知道你家里有没有钱，家里的钱是我的啊，这当然是我的啊。我干嘛骗自己的钱？我神经病啊！叫你老公，还叫小孩叫你爸爸。小孩本来就是我的小孩，当然叫我爸。他叫我几年了，他一直叫我爸爸啊。你有没有试他说，你知不知道家里的保险箱在哪里呀？钱在哪里啊？这个我都知道啊，这个我还在身上有没有什么记号啊？你如果是我老公，你讲啊。你在你这边好不好？左边怎样？是不是有一个红字？为什么你知道？我是你老公，我看了你几年，我怎么不知道？是不是故意？而且他也试图强暴你，也可能看得到吧？强暴你那天就知道了吧？你怎么会这个时候问他？我不会注意这么多，好吧？对啊，你到现在还是不相信我。你现在一切你们到现在还是不相信我。我们当然不相信啊！你这样说你就相信？哦，对呀，我这样跟你化过身，我说我现在是陈敬明了，谁相信？对啊，这很容易的。对呀，他就说他是陈敬明，他根本就没有死。最后
他还将把纸钱给踢开了，把灵堂上的申诉牌给扫掉了，现在把灵堂给拆了。我没有死，你做我灵堂你是，我当然把它扫掉啊！我应该跟着排位乐器，你不要再拿了，还是这样。我我的好的，你在排位，你不要再拿了，好不好？不管你是不是她老公，这个牌位还是要尊重一下王者嘛。王者，我是王者，我现在变成王者了。他一直在不时出现在我家里头啊，然后我觉得很纳闷，我又很害怕，所以我为了要避开他，所以我就只有走后门出去啊上班。结果呢，想不到他竟然在公司外面等着我，我想我让老我觉得很害婆不行吗？怕，连公司我都不敢去上班了，你觉得呢？为什么不敢去上班？你以前还不都好好上班，然后你下班我去接你，接小孩，这很天经地义的事情啊。最奇怪的是，他为什么有我们家的钥匙？我们家钥匙是不是都放在抽屉的旁边的鞋柜那边？等一下，是不是放在抽屉旁边鞋柜？我怎么不知道有钥匙？对啊，我怎么不知道家里的钥匙？难道这一点还有？可是我不认识你啊。所以为什么会变成我说的这样子呢？你都认识。我们现在不懂，还真的不这个不问一下我们郭老师真的不行的哦，因为他说他是另外有一个附体在他身上的灵魂在他身上，有可能吗？有可能吗？这个有可能啊，因为曾经发生过了。云林麦寮那边以前有一个欧巴桑就是这样子，是吗？对，但是这几率很少了，几乎可以说不太可能，微乎其微啊，不太可能啊。但是曾经是有这样的案例没有做。就真的有人附体在另外一个人身上。对，但是可以印证啊，他现在附体的这个人是以前住在哪里，叫什么名字，有发生过什么事，那个都可以查得到的。所以他所说的一切都跟陈建明所了解的是一样的话，那就确认他真的有附体的。对。可是反正不一定哎，以科学来讲的话，现在征信这么发达，也许家里还有针孔哎。哦，都可以。所有的事情都很容易查呀，征信社很容易查到这些东西。你有可能只是基于她的美色，因为你要我们相信你是她老公嘛。对，万一你不是她老公，基于她的美色，是个那我不是骗子，那到时候被穿帮。那我如果做这种事情，他都可能不信。而且我早就可以在我家装下了针孔。针孔？我干嘛？我干嘛装针孔？对，我干嘛装针孔？装针孔，这是我的一举一动。对，而且了解你，再告诉你，我就是我。对，干嘛装针孔？我跟我老公亲密的我不用装针孔，我就知道我们的家里发生的事情。你跟老公亲密的什么录影带？对，他都知道放在哪里。那是因为我录的，我放的啊，我就放在。你看你有多变态！我就放在我们房间的抽屉的下面。我把398怕小孩拿到，我还把它最藏在一个地方，只有我们2个知道，只有你们2个知道，这样对不对？不对，是不是放在房间里面的最下面的抽屉里面？你去搬到的，是不是？不是你知道位置在哪里，是你搬到的。什么事都太巧合了！天哪，这么多巧合的事情。对，就这么。我就不相信我是神明啊！我比这老师还厉害吗？或许哦，对不对？老师，你要如果这样子的话，你要拜我为师哦，不说我拜你哦。郭老师。对呀，我怎么我是神啊？我是不是追着你养？我们是结婚7年，然后我们是认识20年，我们是认识20年的，是不是？难道连这一点？难道有没有偷到我的日记本？这不用日记本的，他跟你老公聊天，在海上聊天就可以都可以了解，对呀，这太容易了。慢慢记这么多干什么？我不知道你要干什么。对呀，我记这么多干什么？现在受不了他这一切的骚扰，逼得我去查清楚我老公的死因。因为我跑到以前的跑船公司去找跟他们一起遇难的船长，是他跟我说，他们2个在跑船的时候啊，感情很好，跟兄弟一样。对，我跟他跟兄弟一样，对，无所不谈。而且呢，我老公跟张成伟不是你老公，你老公是谁？好，请说来。而且呢，我老公是天生就很喜欢胡乱的一个人，因为他说他自己很有钱，家里多有钱，是，然后有车子有房子，他还有个很漂亮的老婆，就是我。陈厂长跟我讲说，是你把我老公推下来的，就是你，是我，就是你在杀了我！我在帮我做温衣服，还帮我洗澡，甚至呢把我抱到床上跟我睡一晚，强暴我，这几种是哪会讨厌的东西？你听我讲好不好？你是我老婆，你说你喜欢我帮你洗澡，我看到他情不自禁好不好？你还我的情不自禁，我是为了你的安全，你相信我好不好？